你刚看到这个对打的影片呢，被挨揍的人是我朋友 Alan， 怎么会有这么荒唐的事情发生呢？你可能问，那我们要先从这个荒唐餐厅开始说起。这家餐厅叫做荒唐餐厅，他们的餐厅中间呢有一个八角擂台，而这八角擂台外围是可以让观众坐在旁边点酒吃食物。比赛前一天晚上，他很兴奋来我家，问我要不要一起下高雄看他对打比赛。那个时候我想一想，我觉得 OK， 我也没看过这种荒唐的事情，于是呢我就加入了。当天晚上我们其实是在讨论对手会长什么样子。那因为他们两个双方都不认识，这个餐厅也因为要保持神秘，所以在他们的 IG 上面呢只公布了这一张照片。而这一张照片呢其实透露不多双方的讯息，因为其实 Alan 呢他是有在密集的训练踢拳的，所以他是热衷格斗一段时间后才去报名这个比赛。那唯一让他担心的就是对方的体重比他重的是4公斤，所以在比赛前的时候我们一直想办法去 figure it out， 这个体重的差距到底是占了多少的脂肪还是多少的肌肉。就是跟我讲说这个人是认识的，我就去 checking 他的那个 IG 的账号。比赛当天呢我们才知道我们这位憨哥对手呢他是一个扎扎实实84公斤的肌肉棒子。我觉得完全是那个心情的转变。所以光是看官方的照片是不准的，就是那个落差很大。我觉得蛮大的，蛮大的。那我的战术的话应该会是一直跟他保持一个距离，就是一直用 jab 跟他做距离上面的控制。然后，因为毕竟我会就是在抓距离上面，我应该会比他更有一些想法。这个 plan 呢，一直在他脑袋里面，直到对手出了第一拳，打在 Alan 拳头上 ，boom， 直接下去。我跟你讲，我看到了一些我当初没有料想我会看到的事情。我在二楼。看着 Alan 吃下憨哥扎扎实的第一拳的时候，我看到 Alan 他突然身体变得很僵硬。我相信憨哥也看到了 Alan 身上的恐惧，所以憨哥继续的疯狂的出拳。这每一拳打下去，有一些是打在拳套上，那有一些呢，这个拳头只是透过拳套贯穿，然后打到 Alan 的脸上。其实看得出来 ，Alan 已经被打的，就是有点快站不住脚了。他甚至也没有在闪躲，脚步非常的僵硬，然后也不知道该怎么办。甚至在出拳的时候，可以看得出来，他明显是很害怕的，因为他的身体的语言呢是出拳后，但身体呢是一直往后退的。第二回合一开始，对手其实没有主动攻击，都是呈现一个防守的状态。你可以看得出来 ，Alan 即使找缝尽量去塞拳头，但是都打不穿对手的防线。当对手大概防守了15秒后，开始不断的拳头像下雨般一样的落在 Alan 的身上。经过整整4个回合的猛烈攻击后呢 ，Alan 是完全没办法抵抗，没办法再回击。这个时候裁判呢就直接喊了停，这个比赛呢判定对手 KO 获胜。那为什么会看到 Alan 僵住呢？因为我对这件事情非常好奇，所以我也上网查一些资料，发现当我们在学习新的动作，像是 boxing 这种需要手眼协调，我们其实是用我们的 frontal cortex 然后来学习，然后我们来记忆去分解说 OK， 我们今天把重心放在哪里，什么时候要出拳，然后身体要怎么转，一直不断透过反复的练习让我们产生肌肉记忆。你会发现一件事情，就是当你在学习一个很复杂的动作的时候，你是需要很专注的，也就是说你的外在环境是不能够有太多的干扰，甚至不能够有压力。然而当你在应急情况，也就是说像 Alan 今天遭受对手猛烈的攻击的时候，这个时候其实是脑袋中另外一部分叫做 amygdala， 杏仁核会在应急的情况时候发号指令。只有让你有3个选择，第一个选择呢就是 fight 就是攻击，攻击的情况只有在你自己认定你可以打得赢的时候你才会选择攻击。第二个情况就是 flight 就是逃跑，当你判定你赢不过对手，你稳死无疑的时候，你会拔腿就跑。那第三个呢就是 freeze， 不知道该做什么，所以选择不动，装死。那如果
一个 fighter 他是还没有在应急情况下做很大量的训练，通常身体是不会听使唤的，因为你还没有在足够压力环境下让你的肌肉产生肌肉记忆，然后去帮你应付这些紧急的状况。看完这场比赛后呢，其实我对 boxing 的兴趣是有提升的。我甚至在疫情刚开始前的时候，我就想过未来我想要尝试 boxing。那一直到最近，我也在观察什么时候呢可以完全的不用在室内戴口罩，然后我可以去专心的练拳。因为我觉得 boxing 是真的，我光是自己体验一个小时，我就已经觉得我快要挂掉了。就是一个非常 challenge， 然后可以把我很多的能量都释放的一种运动。未来呢，如果我真的开始在练 boxing 的话，我会跟你们大家分享。但今天的影片到这边，这是我看到的东西跟你们分享。我们下次再见 ，peace。哈哈哈哈哈！我有看他打到额头，打你们好吗？打到脑门，节奏一样的。傻小哥这边，等等，又笑啊，我不行。